三重市立儿童发展中心特别利用素食店举办毕业典礼，小朋友不但可以开心的享用餐点，还有企业界人士专程送来礼物，让他们开心的度过人生中的第一个毕业典礼。小朋友开心地吃着薯条跟手中的汉堡，这些来自三重市立儿童发展中心的孩子，在三重市公所的规划下，特别选在素食店举办这场别开生面的毕业典礼。今天是我们特教班的小朋友毕业典礼哈，在这个麦当劳这个卖店里面举行，我们非常感谢麦当劳支持我们这样一个活动，今天已经是第二年哈。那在这个不同的一个场地里面举办这样一个毕业典礼哈，那因为我们特教班的小朋友在身心上都有一些障碍哈，那所有的家长都非常的辛苦，那我们特教班呢有这些老师也都非常用心哈，比别的老师更付出更多，让这所有特教班的小朋友在这个地方啊能够有一个健康快乐的学习环境，我们祝这些小朋友能够有更好的前途。今年度的毕业生有六位，两位升读国小，一个就读一般私立的幼稚园，另外三位则进入国小的特教班。对于能够顺利升学来参加的家长，也非常感谢中心老师的教导。因为我们家妹妹刚开始还不会讲话，那我觉得到她现在可以上一般的幼稚园，我觉得很开心，真的很谢谢大家的老师的帮忙跟市长先生的帮忙。另外企业界人士也特别带来礼物，要来庆祝小朋友顺利毕业。我们能够在站在社会上面善尽一份心力哦，来帮助他们。那我今天带了一点小礼物，是说一个凉被跟抱枕的双用的一个被子来送给他们，代表我们的一点心意。毕竟这是他们花儿童这一些小朋友他们踏出的第一步，也是人生的第一步哦。我希望说能够借用这个机会来鼓励他们。小朋友开心用餐，还有礼物可以拿，每个人的脸上都挂满笑意，欢度人生中的第一个毕业典礼。天外天新闻张家正、刘雅文三重采访报道。